自行车时代是否已成为过去？要回答这个问题，不妨先来看一组数据。2022年，我国自行车、电动自行车规模以上企业营业收入同比增长 3%， 利润同比增长 20% 以上，利润增速高于中国轻工业行业平均水平。正在上海召开的2023中国国际自行车展览会，则是在统计数据之外，又提供了更为直观的视角。品牌展商云集，创新产品同台竞技，自行车不仅仅是横梁上的记忆，也成为时尚新潮的未来。大家好，欢迎来到星球热点，国家大事从不缺席，舆论场中抽丝剥茧，聚焦独家中国资讯，点赞加关注，带你用不一样的视角读懂中国故事。5月5日，以更安全、更智能、更低碳为主题的第31届中国国际自行车展览会在上海新国际博览中心开幕。本届展会吸引1200余家的企业参展，设有国际品牌馆、自行车整车馆、零配件馆、电动车及零配件馆、童车馆和户外骑行装备馆等。电助力自行车这股风潮正刮向行业内各大品牌，它在传统自行车的基础上增加了动力辅助系统，以人力加电力的混合动力模式运行，长途骑行舒适不累，通勤范围扩展到30至50公里。欧美、日本等国家都鼓励发展这一出行工具。据行业权威机构预测，到2030年，欧洲锂电自行车销量将达到1700万辆，2019至2030年年均复合增速约15%。这是规模十分可观的全新市场。众多参展商将目光投向电助力自行车，将最新成果带来现场。上海老字号企业凤凰这次展出了新发布的锂电专属子品牌Phoenix Electric 和系列锂电新品，展台蓝绿色的主色调正与锂电绿色低碳的出行理念相呼应，不少来自海外的参展商前来展台和品牌的工作人员洽询合作。在永久的展位上，靠近走道一侧的一款电动助力车十分引人注意，它采用蓝白相间的色调，外观如机车般酷炫，理论续航可达70公里，这是永久品牌出海产品中价格最高的一款，刚刚投入市场，售价在1200美元左右。从消费特征来看，东南亚等地区消费者对价格较为敏感，而在欧美、日本等市场更倾向于造型独特、质量稳定的产品，售价也相对更高。现场负责人坦言，以往国外市场会给中国产品贴上低价的标签，随着国内研发制造能力逐步提升，国产品牌也向着高端市场进军，与众大牌同台竞技。拿下多个国际第一的优贝自行车有限公司众多新品首次亮相，独家设置的专业体验区吸引了众多目光。在优贝展位上展示了数十辆全新单车，大多数是首次公开发布。优贝是一家集同车研发、设计、生产、制造、销售于一体的企业，产品畅销全世界82个国家。皇冠系列表演车连续8年在美国亚马逊销售榜排名第一，并在德国、英国亚马逊荣登榜首。作为曾经百姓们日常的代步工具，如今自行车角色正在发生变化，电动化、运动化、生活方式化，成了两轮车市场的趋势。从材料到设计再到工艺，整合更先进的技术，贴合多样化的骑行人群与使用场景，中国的消费市场正在拥抱这一新的图景。另一方面，中国的制造业能力正在为海外自行车市场的各种需求不断提供丰富的解决方案。知名自行车配件品牌禧玛诺的展台邀请到国内山地车运动冠军封宽杰与骑行爱好者见面。骑行既是一种运动文化，更是一种生活方式。禧玛诺把最新研发的顶尖骑行套件带到展会的现场，吸引了不少骑行爱好者和业内人士的目光。有捷安特的地方也总能见到美利达，这两个来自宝岛台湾的品牌一直以可靠的性能和超高的性价比而各有自己的拥趸。包括永久在内的不少本土品牌现在已经有能力生产万元级的公路赛车。知名折叠自行车厂商大行在展台举办骑行竞速活动，向消费者展示自家产品不只是代步车，也可以拼速度。总的来说，这届展会中国元素自行车含金量是越来越高了。不过最让小编感到惊喜的是，还要数永久推出的氢能两轮车。
上海满店未来智能科技有限公司作为永久出行品牌运营商，携自主研发的出行创新产品氢能两轮车在本届展会亮相，宣告正式进入氢能应用领域。与其他品牌的氢电助力单车不同，永久出行的氢电两轮车搭载全球领先的固态储氢技术，并采用行业先进的阴极闭式空冷金属双极板燃料电池及热管理系统，运行安全稳定，续航里程高达100公里以上，在零下35度极寒气温下都可以保证续航里程，兼具续航远、零排放、维护简单、使用成本低等优势。据小编了解，永久出行氢动力化两轮共享业务为切入，第一阶段将实现两轮电单车的普及，第二阶段逐步实现延伸业务产品的氢动力化，其中包括氢动力快递三轮四轮车、氢动力叉车、氢动力环卫车、氢动力旅游观光车、氢能重卡等。氢动力零碳出行是满店未来重点打造的战略业务方向。满店未来致力于构建面向城市共享两轮车、外卖快递配送车、居民用两轮车及相关出行产品的氢动力化，并构建分布式换电、换氢网络，预计2023年年底实现氢电两轮车千台级的生产及投放，2024年实现万台级共享氢电两轮车和外卖快递配送车的运营投放。满店未来执行总裁王强表示，随着碳达峰、碳中和目标的提出，绿色出行相关产业成为风口，纯电动两轮车的发展已经凸显诸多挑战，包括两轮电动车数量激增给电网带来巨大用电压力，电动两轮车充电慢、低气温运行锂电续航短、电池衰减污染及充电火灾安全隐患等。两轮车是中国广大城市和城镇普遍民众中短距离出行的刚性需求，可持续发展需要全行业持续创新，不断满足用户需求。氢电两轮车在续航、补能、综合用能成本、回收利用价值高、安全性等方面优势明显，结合符合双碳方针的氢能源解决方案，使其成为中短途出行领域的发展选择。2023年4月8日，陕西省榆林市靖边县经济技术开发区与满店未来正式签署氢动力两轮车制造基地战略合作协议，合作双方就两轮共享业务在榆林的推进，以及在靖边建设氢动力两轮车工厂等多项事宜的深度合作达成一致。满店未来已经在全国多个省份重点推进投资合作与落地运营，其中包括陕西、贵州、广东、山东、北京等地。借助此次参展的契机，满店未来也在积极寻求更多的合作，期待包括锂电加氢电共享出行、专用车、居民用车、智能换电、氢站等全产业链服务，依托技术与模式创新推动城市零碳出行。面向全球市场，满店未来计划于今年年底在全国布局落地5个氢动力两轮车制造生产基地，并不断布局后端换电、换氢业务综合服务，拓展氢能多元化应用场景，促进传统优势产业耦合氢能产业发展，共建氢能产业生态，培育壮大氢能产业集群。从产业化的角度来看，交通领域是氢能行业的引爆点，在化工、冶炼、航空航天、分布式发电、热电联供等其他领域也可以发挥更大作用，氢能源行业的未来充满想象力。近年来，随着大众共享出行意识不断提升，以及共享单车投放规模持续扩大，共享电单车的日常使用率将进一步提高。有数据统计，预计2025年共享电单车的收入规模将超过200亿元。随着国内氢能产业快速发展，氢能两轮车也越来越引人关注。2023年4月3日，佛山市南海区人民政府发布关于印发《佛山市南海区推进制造业当家2023年行动计划》的通知，文件中明确表示支持氢能在工业、交通、医疗、社区用电等领域开展示范探索，到2023年底建成14家加氢站，支持1000辆两轮车开展示范运营。市场方面，2023年以来，氢能两轮车的消息频频传出。除了永安行、攀叶氢能等国内推进的氢能两轮车项目的代表企业，满店未来、台铃集团、扬氢集团、捷氢科技、维纳氢能等企业纷纷宣布进入氢能两轮车领域。中国氢能产业已经到了市场化的重要节点，也期待更多企业持续进行技术创新和商业模式创新，加快推动氢能产业进入市场化阶段。好了，今天的内容到这里就结束了。大家觉得氢能两轮车靠谱吗？欢迎在下方留言分享。如果你喜欢小编的影片，还请大家多多点赞转发，让更多的人一起见证中国进步。
关注我的频道，这样既能回顾往期视频，又不会错过之后的精彩内容。那我们下期节目不见不散。